哎，先生，各位先生都来了，来，包子蒸好了。哦，今天也没有什么徽菜，没有什么鲁菜，只有包子。好，就包子，啊，那咱们今天呢，就着这个包子来聊一聊，好不好？坐下。于设备，你先发个头，大家坐，坐下，坐下。 尊敬的蔡先生，尊敬的各位导师、各位夫人、各位同志，今天对于我们公读互助社的成员来说，本来是个悲伤的日子。可是由于蔡先生和各位导师的到来，它又变成了一个值得纪念的日子。两个多月前，我们在各位导师的支持和赞助下创办了这个公读互助社。我们这个互助社的成员都是清一色二十岁左右的男女青年。 这是我们迈向人生的第一步，也是我们追求理想生活的体验与追寻。我们坚持了两个多月，今天我们失败了。我们对各位导师的支持和教诲无以为报。下面，请蔡先生给我们做训示。你请坐。抱歉的很，这几个月来学校事情很多。 我也就没顾得上攻读互助社这一块，听说要解散了，我的心里还是很吃惊的，就赶紧跑过来看望大家。我呢是关注互助论，而你们用自己的实际行动在践行着互助论，因此你们比我强。在你们的面前，我尽管是一校之长，在这个方面，我要向你们学习。我。 对你们这些年轻人的勇敢行为表示敬意，我相信你们今天对互助论的实践和试验，必将成为你们人生中的宝贵财富。我感谢先生的认同和鼓励。这两个月来，我们竭尽全力做一切我们能做的事情，虽然这个实验失败了。 但是我们问心无愧。今天借着这个机会，我想请教几位先生，在你们看来，这个互助社失败的根源究竟是什么？<笑>你不错嘛，失败了而不气馁，保持清醒的头脑，积极的寻找原因，为的是将来有勇气的往前走，是吗？是。好，燕莲同学，我先问你，你认为这次失败的根源是什么呢？ 我觉得原因肯定不止一个，但是最重要的可能是我们对互助论的理论和方法领会的不够，不得要领或者有所偏差。你们认为呢？<笑>我看争执还不少。钟福兄，我建议再开一个栏目，让大家好好的总结一下经验和教训。你看看。 好，蔡翁说的对。那我这就代表新青年，正式的向各位社员们约稿了。你们为中国青年做了一件非常有益的事业，你们的总结和体会是最具说服力的。同时呢，我也邀请首长、世之来写稿。世之，你跟大家聊聊，说说你的感受。 对于攻读，我是研究过的。在美国啊，有好几万人过着攻读的生活。可是对于美国的年轻人来说，他们对于攻读这件事情，他们觉得是极正常、极自由的选择，不是什么了不得的新生活。可是在中国，它就是一件了不起的事情。至于说我们为什么办了几个月就失败了，原因有很多，至少有一条，我就看到了。 计划不够周全，攻得多，读得少，结果呢，就是做工的苦去多了，读书的乐趣少了那么一点。攻读、攻读，二者之间有什么样的关系？大家想过没有？做工的目的就是为了读书，而大家想一想，我们这两个月有没有读很多书，有没有时间去看书？ 是不是有的同学在这两个多月当中，读的书比以前还少了呢？
有吧？所以咱们互助社把本末给颠倒了，焉有成功之理呢？不是诗诗，你这是饱汉子不知饿汉子饥啊！看见没有？这块匾刚刚摘下来，鲁迅先生写的很好。宁留额上汗，无染手中血。同学们做这个实验是为什么呀？为的就是凭借自己的劳动去维持学业，对吧？那么同学们有什么错？我觉得没有什么错嘛。是指你刚才说的，不工作，那怎么完成学业呢？又凭什么吃饭呢？你这不是给大伙泼冷水吗？哎，我怎么在泼冷水呢？首长，既然你这么说，我倒想听听你的想法。我的看法是这样的啊，要找着我们互助社失败的根源，首先先要认清楚，究竟是内因所致，还是外因所致。严姐，你们有没有考虑过更深层次的原因？您的意思是？我的意思是，你们有没有想过，互助论这个理论本身出了问题？您是说互助论本身有问题，不科学？我觉得起码大伙可以研究这个问题。有两点啊，第一点，互助论究竟是不是一个科学的理论？第二点，它究竟适不适合中国？那您的结论是什么？我认为，俄国十月革命的成功，比互助论更适合我们中国。首长，你跑题了啊！我认为你是在借此机会宣扬十月革命，在这个场合，不大适合谈论这个东西。我不赞同你的说法。不是世之啊，我不是借机宣传十月革命，我只是提供一个新的思想供大家来讨论。你不能一提十月革命你就心怀抵触啊，对吧？有抵触啊。不是，那怎么不是抵触呢？世之，我觉得就好了。好了，我有我的观点，同学们有同学们的观点。首长兄，世之教授，你们两个人说的我看都有道理。只不过今天在此啊，就不要讨论了，改天我们找一个地方好好的讨论一下。好啊，来，失败乃成功之母，结束及时开始。我们今天的任务就是要把这些包子吃完。哦，不光是包子，包括这里的咸菜和大蒜，通通吃光，简洁食堂，一粒不剩。来。我真的没有太蠢。哎，我吃包子吧。吃着呢，你真的同意让他们俩再回上海啊？那柳文耀的来信你不是也看了吗？说是留法轻工减学的名额分给了震旦学校的法文班，北京法文进修馆的名额分配完了，严年他们要想去法国就必须要回上海完成学业，这显然是他一早就设计好了的。这两个小子也一门心思想去法国轻工减学，那只能让他们回上海吧。这互助社失败了，对他们俩打击特别大，尤其是燕年，这孩子心重，我真怕他担不住。这两个孩子如今正是冒险苦斗、横力无前的年华，尤其需要艰难困苦加以砥砺。你放心，有我这样的老子，这两个牙子岂会颓丧沉沦？